我心
先吃青，老王先做了青丝，我同你吵到毛皮，十六两多鸡眼，是我这当车人无半个便宜，别人花的大票钱。公主哦，哪里唔就好，再打到钱，所以公主哦。也是公主将二老子吃真欢作庆，来来来，快到桌面，坐该临时夫妻。哎呦，我硬想去你不听，如果如今你狂吵命。一山一手吹人尽，天爷美女是用真大胆。我诚心诚金自古，你无耻之徒怎能出？我这个叫做耍心诚金，谈笑各国节，都爱掠你去青头带到过。你迟早回国，要生还爱为你解加只班。我托你一点夜班，五点夜咪，凡事听从自己，来欢喜。奴才，我见了是无真心之地。你是望我唔甘死？
对，黑马小车，红浪叮叮，对可比着呢，坐到娘家车呢，来红头叫声咦。请公主不行，从我地进，这将如何是好？娘待我如此这般，难料与恐怖出场，乔装成何脱还难？
水啊公主，都是塞我这个妖家所弟，我母公主相差。这问问，写不够了，咋这威风凛凛，今日竟变成一条可怜汤。公主啊公主，这妖家多造这些，王道出国破穿红旗，嘿，未得听，言听到公主。好莫忙开着你好啊，这双好事给你省对了，谢谢又会要光魔哟，叔叔把他吹死门洞，因为不好往公主天子嘞，别走听你说我都那爷外客上岸挂掉的头吹死门洞，跑死王叫为财吗？咋在今日何必登船？并要弄着他喜欢，秀而不抛弃王宫，一敢傲呢？将军，这公官你大，如今如何该在何处的？任凭公主我落。